2024年的第一个月，我的小鸡加工工厂终于开始投产了。经历了好几个月的规划、装修、买 CNC、团队组建，终于在龙年的来临之前，可以帮客户赶货了。而且赶的还是散件。这几天大家都在忙碌着准备回家过年，我的内心也是如此。你们什么时候放假呢？可我深知这半年来的不容易，也明白客户对我的信任和支持，我不能在关键时候掉链子。你们看，这些小铝件，我们是昨天接到的订单，客户着急等着组装，我们今天就赶出来了。到了最后这几天还坚持在工作岗位上，我觉得并不是全为了钱，更多的是一种责任，一种对机加工的执着。我热爱机加工，就像我喜欢苏州一样，从刚开始对苏州的不了解，到慢慢的喜欢了苏州的园林，喜欢了苏州的山山水水。我觉得我们机加工也一样，我要用100%的激情去拥抱我的这个行业。老铁们，你们觉得我说的对吗？